我会无条件的对他好，把他宠上天的。比如说夜里给他盖个被子呀，给他买一个暖手宝啊。我比较爱做饭，以后的话厨房就不用他进了。我现在自己有一辆车，以后的生活就是他喜欢什么样的车我给他买什么样的。化妆品的话一定要用最好的，就算我们之后分手了，分手了不能砸我手里，砸我手里，因为我要给他足够的安全感。不能说以前他可能很好，就是说跟我在一起之后他的生活就变了。我觉得这一点啊真是很重要。一个女人啊，如果照镜子发现自己越来越漂亮，说明她嫁对人了。